起，然后我们直接再收一档，好，收了，全油门，我成一个大三角了。F14最帅的效果样子。转过来我们感受一下啊，不知道这个收了之后，就是它的升降舵需不需要微调？哎，我觉得不需要。哇，多酷！而且收了机翼之后，我感觉速度就是升力也不是说降得特别低，还行。不过确实挺快的，转向半径变大了，顺风通场。呜呼！哇塞！这个状态，三角翼，大三角翼，这是最酷的一架飞机，没有之一。哇！天哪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！然后我们准备打开成低速状态啊，开！哇！好，再收。哇塞，这个收放机翼就能玩一天，我觉得。准备再打开啊，打开，呼呼，哎，打开之后明显感觉升力变大了，拉杆的效果也好了。哇，可以，太酷了，我喜欢。推力也够。这个机翼我觉得就是要不就全开，要不就全收，真的很爽。看看计时器啊，还有半分钟准备着陆。这个现在变成正侧风了，我天哪！起落架放，这起落架它特慢啊，所以早点放。然后我们其实这个风天不建议大家开襟翼，我这个就一档襟翼吧。着陆，起落架放下来了啊，补点油，补点油。好，哎，舒服。然后反推我没开啊，我没射，因为这草地不需要。好，把机翼收掉，减小这个在航母上的尺寸。哎，测验器呢？这儿呢。最后用的是大黄狗的6S5245C 的电池啊，刚才飞了4分钟，我看看超了多少秒，看看啊，4分14，就最后划出来3.76、3.77，能看清吗？哎，这个测验器的屏幕显示不错，3.76、3.77，哎，也就是刚刚好。刚刚好的话，4分钟不能再超了，最多4分钟计时器响了之后你再兜一圈，就得赶紧落，要不就很危险了。走，咱们去装导弹，再来一圈。滑出这一圈，我们带弹耍一耍。这一档襟翼我觉得够使了，就是净风天可以放个2档。全油门，离地，收起落架，收襟翼，这动力真的是太猛了。我先直接来顺风通场。下次入了会以后啊，你直接跟顺风通场，让他给你配一个这个遥控器，你下次来飞的时候就可以拿了。啊，这个挂不挂导弹？我觉得它的这个看不太出来，因为它只有一根出那俩小导弹。机辅的导弹是在下面，来亮个相。确实是，它这个为了电条的散热啊，就是只好是少挂俩导弹了。然后我们放着打开机翼的状态下飞点动作，1/2到5阿巴兹。哎呦，我感觉刚才差点没拉失速了。这个机翼我觉得不要太追求大过载，它毕竟是可折叠翼。筋斗。看这筋斗下来，这个过载应该挺大的，至少得3、4个 G 了，我觉得。呼呼，横滚，哦，连续滚，哈，急盘，好，直接转出去，哦，太酷了。啊，收一档襟翼，收一档机翼，再收一档。你看这个收了机翼之后，确实感觉转向半径变大了。
起，哇塞，哈哈哈！这个失速我就不试了啊，这个状态下我感觉失了速有点危险。哇，这个收了机翼之后滚转贼快，看这个可以试试打满啊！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我操！我靠！激情太刺激了！哦，不能这么玩，太危险了。它这个滚起来之后，它不停了，我天哪！我不来了！我操！我靠，拉起来了，最后。好，进入，推。嘿，行，隔路我们啊放起了架，计时器报警了。这个韩道机啊，千万别飞超。哎，然后现在微风放一档襟翼，哎呦，但是变正侧风了。对正。可以。擦屁股了。还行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巨帅？这个 F14真的是，哇天哪！它这个可变后掠翼绝对真的是经典中的经典啊！而且这个飞起来啊，飞起来这个机翼打开撞啊，打开撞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它的飞行性能是非常舒服的。所有的什么滚转啊，然后拉起啊，这个状态下它转向半径也很小，拉杆的时候咔就能兜过来。然后它的第一档收到大概这一档吧，就是中间档，中间档也还行。就是跟打开档的这个状态速度感觉差不多，然后最后面完全收起来，这整个融成一个大三角，我去，就前缘后掠角度超大的一个大三角翼。这个状态下，我觉得它的我飞的时候啊，就是说从打开到收起稍微补了点油门，但是说速度只要达到一个稳定状态之后，它这个状态飞着还是挺舒服的。不过确实水平转弯半径是非常大的。3个状态呢也不需要单独的去调整这个副翼微调啊、升降舵微调。当时我还想呢，我说这玩意儿收起来之后是不是要带点拉杆微调啊？其实不用，什么都不用调，就非常的舒服，整好。只不过就是这个状态下滚转非常非常灵，大家可以设一个大小舵角，刚好设到这个机翼开关上。收起来之后，副翼的舵量减30%到40%，我觉得都合适。反正这飞机总来说啊，就是要细节有细节，要这个可变后掠翼可玩性有可玩性，真的就这一个后掠翼，我就能玩一天，太有意思了。飞翼新机这个做工，这个尺寸双64尺寸也非常便携，收了机翼之后不大。很小，它基本上跟这个水平尾翼是一边宽的。你正常飞机你也不拆水平尾翼嘛，是吧？所以正好放到车里一个大三角，也不太占地儿，挺好，非常不错。好了，这期 F14熊猫的测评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